听皮雕艺术，想创意生活，欢迎收看皮雕讲堂。今天我们来进行一个狗的制作过程。首先呢，我们开始描图，接下来开始刀线。使用重量 B038、B011、B011-1、B011-2， 对画面中的毛发的底部的凹陷进行挑边。使用重量 F044-1 敲击鼻子部分，注意鼻孔在整个画面中属于较深的画面，可以先使用 B011-2 进行挑边，加深之后再进行敲边。使用重量4号压塌器处理毛发边缘，将边缘处理的柔顺一些，使毛发质感更加贴近真实。注意，通常是使用压擦器的底部按压与侧面刮擦去进行处理，对脸部肌理与毛发纹路进行按压，表现出脸部结构，将大块的分组概括出来。使用重量旋转刀进行刷毛，皮料正面失水，优先对毛发结构的衔接与转折处进行刀线。好的，我们的雕刻部分呢，到这里基本结束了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开始染色，使用盐基鲜黄色调水，刻画整体的底色。在雕刻完成的基础上，根据结构和明暗关系对整体进行铺色。使用盐基茶色调水，继续加深暗部。使用盐基的橙色调水，对眼球的橙色部分进行刻画。那么注意根据光影去改变它颜色的一个深度。使用盐基的轻微赤调水，刻画上下眼脸的颜色。使用盐基的牡丹色调水，去刻画白色毛发底部透出来的粉嫩皮肤。在使用之前剩余的焦茶色，将鼻子附近稍微深色的毛发给它刻画出来。好的，我们的狗狗的教程到这里就基本结束了。感谢收看皮雕讲堂，下次见，拜拜。